在的这个情况来看，蔡英文政府的疫苗政策恐怕是出了很大的差错。不过如果把时间倒回到2009年，当时在野的蔡英文以民进党主席的身份，那个时候他是呼吁马政府一定要采购国际疫苗，来看看他当时怎么说的。我们希望就是政府赶快排除采购法上的障碍，赶快到国际市场上买更多的这个药剂，增加我们的存量。我们现在把所有疫苗的希望都放在国光的这个生产，在这个国光的疫苗这个来源如果发生有任何的情况，将使得我们整个疫苗的费用不足。我们知道很困难，但是我们应该尽量到国际市场上尽量收购疫苗。这个是时空背景不同之数吗？这个最近发生太多这样的事情了。现在的蔡英文这个跳过这个穿越时空打当时的蔡英文的脸这个到底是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呢？还是说换了位置就换了脑袋？观众朋友也邀请您一起加入我们的讨论，请你打电话进来说出你自己的看法。我们的电话是02-2656-2700，02-2656-2700疫苗，疫苗，疫苗，大家都在讲疫苗啊。不过我们来看看呢，因为最近呢有很多很多的民怨出来了，所以呢，民进党是不是又搬出了过去这个老招就是用外媒，然后外销转内销这个外媒转内销来做一个这个甩锅或者是这个清洗这个舆论的一个老招呢？那过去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例子都是引用外媒，然后这个我们的政府我们的总统府就出来谴责，然后民进党中央出来痛批呀。可是有很多外媒它的来源像外媒是谁？外媒它的消息是谁给他的后来都被起底了，就是民进党喂给他的我们来看看意大利真相报今天出了一个这样的一个讯息，说德国听从中国命令停止对台湾输出疫苗。后来呢我们发现呢，其实这个网友其实很厉害去 Google 或者是去查这个真相报到底是怎么来头它的来头其实发行量非常小那这个只有这个大概2万多份的纸本那这个数位的也只有4000多份而已，而且它的消息来源其实就是民进党政府就是蔡英文的这个消息来源所以这个就是用外媒然后谴责然后党痛批那必须讲我们包括的这个罗志正呢，他有讲说中国大陆打压无所不在，如果要帮台湾，就不要对德国的 BNT 施压。到底德国有没有对我们施压？我问了很多次包括也问了我们的这个驻德国代表谢志伟谢代表谢大使不过他还是说对中国有没有阻挠呢？他搬出什么？他不自己讲，他搬出一个德国的议员上电视受访问的说法，那个。这个公共卫生专家的说法是说，台湾是一个非常发达的国家，我们的卫生也非常好。如果买不到疫苗，他觉得有可能是政治力运作。我跟谢志伟一样我当然认为就是中国认为你应该要回到上海复兴这个管道嘛。就说你怎么可以另辟不循那个国际商业的惯例？上海复兴明明就得到大中华市场的代理权嘛。你为什么不来跟我谈呢？事实上，你说东洋那时候有没有找上海复兴谈？已经谈快成了，那个时候只是数量，那卫福部有不同意见，可是并没有受到阻碍啊。那这个所谓阻碍是说，你跳过上海复兴，你要直接去跟德国谈嘛，那确实后面我认为中国方面有施压了，施压是说上海复兴就跟 BNT 讲说，你不能跳过我啊。不然我可能会告诉你，这算是政治施压还是商业的规则啊？国际商业规则，这商业规则，那这算政治打压吗？我跟你讲本来是可以签个我们所讲的这个两个双边合约了，就说台湾大概是有一些政治的麻烦呐，那上海附近你体谅一下啦，反正这个账到时候会挂到你那边那这个就是到时候开个台湾账户嘛，就他卖给港澳就是用这样做的，是啊，那上海附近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就过了。那个时候我们听到的政治压力是中国外交部了，中国外交部有意见，中国外交部认为不可以，所以你一定要透过上海复兴，你不可以搞这种我们两个双边呐大概是这样，然后我们就不屈服了，大概是这样的意思，对对对，就不屈服。好，我们赶快来听观众朋友的想法，我们来接 call in， 这是土城的黄先生，黄先生请说。哎，你好，你好，我想要说的是说蔡英文他本身就是个笑话。然后陈时中他其实都根本上是没有作为了，因为刚开始的时候他就讲说他做得很好，现在有问题的叫人家要
要收心，不要玩。嗯，现在又告诉人年轻人说，哎，你们不要群聚。嗯，他根本就一点办法都没有。嗯，所以想办法是让你们在野党联合起来，怎么样让陈时中下台？在野党让陈时中下台。嗯，对。嗯，好，有用的人啊，要不然一天要死那么多人。好，非常谢谢您的意见。我们再接下一通电话，就是新北的陈小姐。陈小姐，请说。好、啊，哎、欸，换到你喽。好、哦，换到我了、欸。对，谢谢。嗯，请说，直接讲哦。我只想先说，因为陈时中部长他的，我是只希望疫苗赶快进来，然后让人让我赶快去学校，因为现在我现在被关在家里。已经好几天了，陈小姐，您是学生吗？我是学生啊。你是大学生？啊，我才14岁左右而已，国中生而已。你是小朋友哦，就是陈小妹妹。那你觉得说这个你很想打疫苗是不是？我觉得陈时中部长的无能失职，造成很多137人死亡，而且连死都不能好好死，死亡证明都不开。嗯，死都不能好好死。嗯，这是你心里的想法是不是？对，嗯，好，非常谢谢你，这是一位很年轻的陈小妹妹，谢谢你的电话。我们再接下一通电话，是新北的曾小姐，曾小姐请说。哎，你好，嗯，朱学恒、张小燕加油！我希望那些冤魂也会找他们帮我们求疫苗。是，蔡英文、陈时中、苏贞昌，你们不要再那么恶心了，你们已经够恶心了。嗯，不要拿原厂做借口。嗯，自己有本事就进口，你们根本就不想进口。嗯，我们不病死也会被你们恶心死啊！好，老天有眼的。是，非常谢谢，谢谢，非常谢谢您的电话。不好意思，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赶快接下一通电话。这是基隆的江先生，江先生请说。我觉得哈，我们人民应该站出来，直接到总统府挂口罩，我们牺牲生命都没有关系。可是不能群聚哎，江先生，今晚比赛，今晚不能超过十个人群聚。不管他不要我，他不要我们活，我们也跟他不要让他活。真的是太无耻了，妈，真是可恶到极点了。好，非常谢谢江先生的意见了。来，我们另外一通电话是来自万华的江小姐，江小姐请说。你好，嗯，我是听那个蔡英文讲话，我都很气啦。嗯，因为我认为他们不适合当执政党，因为他们监督政府比较有力啦。啊，他当执政党就这样讲话都是听不下去的。嗯嗯，哪一个部分你最听不下去？你最气是哪一个部分？就是疫苗啊。嗯嗯，他们根本就没有出力啊，讲那阿公啊的打压啦、什么、我才不信呢。好，感谢你的电话，谢谢江小姐，谢谢。所以呢，现在人民对这个执政党已经开始出现一些不信任的感觉了。你看，像很多人都说，你才买国外的疫苗，看起来没有出全力耶，看起来没有超前部署耶，看起来好像假装在买，要尽力买，可是一点力气都没有完完全全出出去耶。我们来看看谢志伟、萧美琴、谢长廷，这些都是我们的驻外的大使哦，我们对他寄予厚望哦。那到底他们有没有帮我们的忙呢？看看小燕姐的这一篇贴文哦，刚刚有人还特别感谢朱大嘛，哈，为什么朱大跟小燕姐会连上去，我也不知道哦。你等一下就知道了，我帮你解释你。然后呢，看看谢志伟的粉丝页哦。当小燕姐在跪求贴这个贴图的时候，谢志伟真的立刻就有反应呢，他反应蛮快的啦。他立刻就说：“哦，什么叫做珍惜台湾人命哦？台湾的命也是命，可是小燕姐说得好，可惜晚了几十年哦。”很多人对于谢志伟大使这样的回应哦，其实也是很难接受了。就是你现在在讲说十几年前张小燕是怎么样，他是这个执政党的帮凶吗？哦，是不是在算旧账呢？还是在挑起什么样的矛盾呢？所以你可以看到网友有很多的回应在这一篇贴文底下，他说：“谢大使，你说什么都对，你不是人在德国吗？请问 BNT 是德国药厂，你为台湾做了哪些事啊？”那另外也有人跟他说：“哦，国民你没有时间让政府做超前部署吗？给了一年多的时间哦，现在我们只拿到了87万剂。驻德大使能力卓越，嘴巴也很会讲，可不可以帮帮我们呢？”还有人讲得更直接：“谢大使，你有时间在这边发废文，怎么不去帮德国、帮我们国人争取疫苗呢？应该告你渎职啊！”哦。所以呢，其实也有很多网友在底下提问说，想要问问看我们的谢大使，可不可以跟国人来公布一下，您在德国有没有打过疫苗？
如果您在德国有打疫苗，请问您打的是哪一个国哪一国的疫苗，或是哪一个厂牌的疫苗，是 AZ 吗还是 BNT 呢？哦，可以告诉大家。于是呢，我们这个新闻大白话的工作人员今天一大早就打到外交部哦去问，那外交部的发言人又转给新闻科的科长哦，他回应我们说不确定啦，谢大使有没有打这个都不能确定哦，可不确定可不可以回答，因为这涉及个人隐私，应该是说他们知道他有没有打，可是他不能回答，他不能确定能不能回答。公务员怎么会有个人隐私？因为这个有个人隐私，我不接受这件事情啊。那萧美琴。对，那萧美琴哈，萧美琴大使哦，他四月初的时候，他自己有讲，他已经打了胶生啊，胶生就一剂哦，所以这个萧美琴已经打好了。来，朱大，朱大，没有，我们先这样讲啦。这个谢志伟跟张小燕两个人都比我老，但是我比较没礼貌，我就直接这样称呼他们。两个人高下立见，张小燕的救苦救命跪求是为了别人，不是为了他自己；谢志伟的攻击抹黑是为了自己。不是为了别人，我们有一个这样的外交官，根本就是中华民国之耻。什么时候一个外交官最大的功能是攻击国内的民众？你是对外，不是对内。而且我这样讲，谢志伟到底有没有读过德国历史？他们是有仇恨罪的，纳粹针对种族、针对民族的攻击是列为该国的公罪，所以他们的极右派、他们的光头党。聚会讨论上街示威是有可能被捕的。谢志伟，你有种跟德国外交部讲，我歧视外省人，我觉得外省人就是像张小燕一样垃圾，你够种讲，我敬你是一个汉子，然后你就被遣送回台湾，因为你在一个对公平、对种族最忌讳的地方发表仇恨言论，尤其可耻。而且我们没用的外交部哦，除了弄不到疫苗之外，每天都在讲一个很荒谬的事情。我跟你讲，我本来都很袒护萧美琴呐、啊，但你知道萧美琴今年四月、五月的时候攻杀，那个我们讲郭正亮又说这是我的萧妹妹。好，我跟你讲，萧妹妹怎么说？萧妹妹，萧妹妹说，为什么我们拿不到疫苗？所以我们过去都在帮我们的友邦弄疫苗，对他有讲。那好，这个我听得很震撼，你知道？很诚实。哎，不是，那我们没有妹妹很诚实，我们不需要战备储存吗？我们不需要超前部署吗？结果现在弄不到。等一下，萧妹妹有说，萧妹妹说，因为那时候我们国人对于打疫苗这件事情接受度不高，所以他去帮友邦。啊，你假崩啦。好，然后欧江安呢、啊，就是我公认实在很没用那个发言人，他说什么？大家不用担心，我们帮友邦争取疫苗的时候呢？不会损及我国国人施打疫苗的权利。欧江安是不是数学不好？疫苗就那么多，打一支少一支，哎，结果你跟我讲说，哎，我们的友邦啊，我帮他们争取疫苗之后，他打了100万剂呢，不会损及到我们权利，就是会损，好不好？1000万减了100万，叫做900万。现在外交部都是派这样子人在帮忙，难怪我们弄不到啊！你知道，我最后还是要讲的是，让我补充一个前面的东西。原厂授权书是法无明文规定，包含了2016年修订的特殊药品引进条例，跟药事法第39条，跟药事法第48之2条，里面完全没有原厂授权书这件事。如果没有法律规定，陈时中凭什么给我加一条多的东西？你告诉我法源依据，你告诉我你是依据药事法特殊药品引进规则，还是你陈时中制定的天条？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坦白讲啊，大家知不知道法的一个基本规定是法无明文规定者不罚之。那你今天卫福部硬是用一个不存在的条件要求郭台铭，要求所有来申请的人，我告诉你，所谓的原厂授权书翻成真正中文叫三个字，岳飞一定觉得很熟，叫做莫须有，根本没有这个条件，你拿这个东西来赌。就是刁难，就是刁难。这个法律上面的见解，或者是说政府到底有没有在刁难？老实说，打电话进来这些观众朋友，还有在电视机前面看我们新闻大白话的很多观众，其实不想理解，也不想知道，也希望可以跳过那些过程，因为生命正在流失。观众朋友，必须说，你每天看到陈时中在那边报道几个人死掉，几个人染疫，多少人怎么样，多少人怎么样，你觉得离你很远吗？其实不见得哦。
你没有觉得他没有发生在你身边的时候，你觉得很远；如果发生在你的身边，你觉得很近啊。这是我们一个同业哦，这位先生，我们把他的名字给隐去哦。他是我在台中认识的一个记者哦，一个跑新闻的记者哦。他说：“叔公，火要来了，你要跑啊。”他的叔公住台北哦，76岁。那他妈妈哦，那个联络他嘛，就说叔公最近好不好哦？现在疫情很紧张。叔公还跟他们讲，上礼拜天还跟他联络，他说啊，免烦恼啦哈。五月中之后我都没有出门，我都很乖，待在家里哦，没去往传染到啦哈。那原以为家里是最安全，都很乖哦，都遵守蔡总统、遵守陈时中的指示，都不出去哦，都在家里面哦。可是家里面有其他成员有去上班。我可以熊班哈，那去新北啦上班被传染哦，结果叔公就是因为被小孩去上班，然后回来被传染了嘛。因为家里怎么可能帮你再准备好几间房间？不可能，大家都住在一起嘛。病毒很无情哦，很快哦。我今天早上又打电话问他，他说才2天48小时，叔公哦从确诊到进家户，然后插管48小时就走了，就走了哦。这是发生在我朋友身上的事哦。这位同业他从事记者工作也10几年了，每天他都在关注指挥中心记者会，因为长官要我们看嘛。早上一个陈中彦讲完，下午陈时中出来讲，还有哦台中，因为他台中记者嘛，所以卢秀燕出来讲，他也要再听听三场。没有想到记者会公布的数字哦，有一位是自己的亲友。观众朋友，你可能在那边看，今天有17个人死亡，昨天12个死亡，大前天19个死亡，跟我无关。可是就会发生在你的周围啊，所以他真的很难过啊。他说，叔公排不到，也等不到疫苗就走了，也等不到解封那一天，他已经去当天使了。我们也没有办法去送他最后一程，连他的小孩都没有办法，因为立刻他往生之后，2层丝带就裹着，就直接要火化了。传染病防治法规定的，24小时内，对，传染病防治法规定的，亲友之间只能透过电话报丧。大家只能用电话互相通知这个遗憾的消息，心中只有无奈，大悲无言。到底谁可以帮忙喊一声“火来了，要跑啊！”所以他也只能说，住在双北的朋友，请多珍重。这个是很无奈，就是发生在我们周围的事情。不要以为不会轮到你，就是在你周围就有可能发生。还有90几岁的老爷爷啊。他确诊之后很快就病逝了，可是他在往生前一刻，他还跟护理人员讲说，他真的很自责，因为他染疫了，害他的家人都要隔离了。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况？真是让人觉得很痛心呢、啊。这个王理事长等一下可以讲更多了、就是说我们现在是英国变种病毒，跟前一波真的不太一样。就它的传染性啊，然后事实上真的就刚刚柯文哲刚宣布嘛，我想问亮哥啦。蔡英文都没有看到这些吗？还是他跟我们就是两个世界？我在脸书上就看到这一篇呢，血淋淋、活生生的。还是蔡总统他的亲朋好友都没有发生这种事情，所以他觉得无所谓。不有他每天都看到了。他有看到。我只是说他有没有表达啦？比如说那天8分多钟的演讲，我也认为他前2分钟应该要讲一些比较感人、动人跟民众站在一起的一些话嘛。这个时候确实需要有一些安抚人心的话了，尤其政治领导人啊。不过我的意思，这个症结还是在于你对于目前疫情的判断了。比如说柯文哲今天说，台北市确诊，他们查了一下，认为有43%是社区感染。那你如果认为是这样，你当然做法就会不太一样。好，我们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我们右下方您可以看到这个 QR code， 现在就拿起手机对准扫描下载之后 TVBS 新闻让您一手掌握。最后时间留给医师，到底我们在疫苗还没有来之前这个时间点，我们要怎么样减少死亡啊？这个减少死亡，我们知道现在最近呢，他们看到的大概大部分都是家庭感染了。家庭感染的话，家庭聚集是起于社区感染，那在社区感染的最后又会出现家庭，因为大家都回到家庭去了嘛。那家庭里面，如果我们家庭都不能待，如果政府机构到时候告诉我们的人家庭都不要待，家庭里面要戴口罩，这个就是舍本逐末嘛。其实原则上来讲，就是谁哪个感染者进了家庭，进家庭的人为什么没被框列？在问题在这里嘛，没被框列，对嘛？所以说框列太差了，所以要我们注意是错了。政府部门拜托，我们都已经宅在家了，拜托你给我好好的把那些感染者都框列起来，不要让他到我家里面来不及的嘛。也不要让他上飞机到厦门去啊，这个丢脸丢到国外去啊。这个丽荣航空这事情真的是蛮离谱的。